晶晶宝贝炫排骨喽，嘎吱嘎吱，听听这牙口也可以哦。嗷，好吃吗，晶晶？咬断了呢。爱吃排骨，你只要给它时间，这2根排骨一会儿就能炫完。这就是那个身体不好的那只老虎哈，晶晶。你慢慢炫，我得走了，因为这个乌龟总咬我的裙子，它还泼了泥在我的裙子上，看看，坏乌龟。